应该要回家了啦，因为他们都在收书包了。好咯，旁边的同事要回家咯，不要一直在看我们了。要回去赶快回。好，因为现在有很多同事在看我们录音，我们现在压力有点大。好的。好，所以呢，今天呢要跟大家来，我刚已经开始录了吗？对对对，我们已经开始了，非常自然的开始。拍谁。本节目为科普拉斯全新单元，聊剧、聊电影、聊动画，又能同时开启你的客语新技能。剧不剧透？可能會哦。課不課語？學客語。向生意向下來，劇透客語 ，Let's go！今日咧 Andy 也来少改一普天然。今天我们要来介绍一部电影，而且我们要从片名来学客语，学客語。哇，从这个天养嘅名诶来学客家话。没错，走得冇？走得。走得冇？走得。考我是不是？我跟你讲，我好喜欢这一句客语怎么说？因为我觉得它听起来好有韵律感哦，你听听看哦，可以吗？走得吗？可以，走得，不可以，走唔得，连在一起讲，走得吗？走得，走唔得。很像什么童谣之类的。真的吗？对，没有很像 rap。没有。我们应该要拿个响板啊，走得吗？走得吗？这种感觉。对，可是我说真的啦，这个很好用啦，所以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，可以吗？走得吗？可以，走得，不可以，走唔得。你刚刚好像突然有点 rap 的感觉。阿凯翔要确定好，这不是今天要教的客语。我们今天要教的客语，我们刚刚说过跟片名有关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来跟大家分享啊。我讲中文，你讲客语。好，有什么跟片名有相关的呢？大家上西来堂哦，大家仔细来听哦。好，我先开始哦。学生，學生誒，3年级的學生，3年生嘅學生誒，高中3年级的學生，高中3年生嘅學生誒，我是高中3年級的學生，我係高中3年生嘅學生誒。哎呦，蠻厲害的哦，很簡單啊，對不對？大家有沒有覺得很簡單呢？那要不要快的來一遍？來，可以嗎？這個我 OK，真的齁。好哦，走得，那我要開始咯。走得麼？走得，不錯現學現賣。好，我要來了。學生，學生誒，3年級的學生，3年生嘅學生誒，高中3年級的學生，高中3年生嘅學生誒，我是高中3年級的學生，我係高中3年生嘅學生誒。哇塞，掌聲鼓勵！要不要來個海陸版的？不要。學生，好上3年級的學生，3年生嘅學生，高中3年級的學生，高中3年生嘅學生。我是高中3年級的學生，我係高中3年生嘅學生。哎呦，不愧是快嘴一顆粒子，嚇到口急了吧？對，這就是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客語齁。我覺得真的是唔難，不難，冇講懂簡單，沒冇講懂難。然後生活當中美容的都用得到。好啦，那是不是要來介紹一下今天的電影呢？今天要推薦本台嘅天樣，今天要推薦給大家的電影呢，叫做我要回高三，英文片名就是 Senior Year， 有沒有很直接跟我們今天教的課語有相關？非常直接。那其實呢，這部電影呢，是我想要特別推薦給大家，還有特別想要推薦給一顆梨子姐姐。等一下，我一定要跟大家偷偷講，因為其實這一部電影其實是凱翔選的，然後他選好之後他就跟我講，我就說我剛好看完耶，我覺得太棒了，很有默契耶。他說我覺得這部片好適合你哦。我心想說為什麼？其實講他就說你應該很想變年輕吧。我整個現場傻眼。沒有啊，因為呢這部你看非常輕鬆，而且我覺得很適合需要紓壓的一顆梨子姐姐。我對你很好我用姐姐沒有用姐。好，跳過。比較年輕。好，謝謝 Thank you 我覺得這部電影真的好適合在那個有沒有周末夜啊，然後買個爆米花啊，坐在那邊看。哇塞，怎樣啦？很老派耶。我們不是應該要什麼配個啤酒啊，然後嗑個瓜子啊？瓜子超老派。你才老派派。還是來個那個花生好了，反挑。蛋黃酥。反挑。蛋黃酥。
真的很烦呢、啊！不管啦，反正就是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俩普天让我要回高三，真的是一个很放空又不烧脑的校园喜剧。它的类型呢，也是大家俗称的叫做 YA 类型的影视作品。对啊，我们常常会说 YA 电影、YA 戏剧、YA 片，干嘛？为什么可以念那么轻松 ？Y 片。大家还是要仔细念清楚哦，不要把 Y 跟 A 分太开。只有年轻人会这样，好吗？是还有上英文还用英，我才不会嘞。而且呢，我想到 YA， 我就想到那个罗哥的不务正业。他是不是 YA 的意思也是这个意思啊？当然不是啊，不过罗哥我们的国民鼓掌，我是觉得他以后啊，他可以说，观众朋友欢迎收看不务正 YA。为什么你会觉得他适合念 YA？ 因为我觉得就是跟我们今天要挑选的这个影视类型是很接近的，它就是很轻松、很娱乐，其实蛮多年轻人都爱看。当然它不一样哦，它不一样。我们讲的是 YA 类型的电影，是一种剧种。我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其实 YA 片呢就是 Young Adult 的缩写，不可以歪。你不要听到我讲 YA 片就笑，可以换个说法吗 ？YA 电影、okay, YA 天然嘞，其实是 Young Adult 的缩写。那其实大概目标观众的年纪大约都是在14到19岁左右的青少年，不包括你哈。谢谢。所以它的故事背景通常都会发生在校园，因为对象是青少年嘛，所以剧情当然不外乎就是什么谈恋爱啊、友情啊、梦想啊，就是常常大家讲的那种校园芭乐片。我突然想到，会不会现在千禧年的同学都不知道什么是校园芭乐片？那就学客语好了。那你知道芭乐客语怎么讲？芭蕾，海陆腔，把歌，所以校园芭乐片。好搞诶。芭蕾片我们乱翻啦，不行啦，等下被老师骂。不过说到这个校园芭乐片啊，我觉得它真的很妙，只要每次在电视上重播，对不对？不管重播几次，我们就是还是会想要继续看下去。对，就不知不觉就看完了。对，就想说，这不是看过了吗？可是还是好好笑，好好看哦。那个梗就是很好笑，像是之前有在重播《麻辣鲜师》，我也是会重新再看。然后还有那个电影台啦，很常重播那个超级学校霸王，就是张学友有没有？他梳着那个扫把头，我知道。然后还有里面还有一个春丽，他老妈。对啊，哒那个，你有没有看过？有，我有看过。你那什么脸？这样年代差不多吧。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那个安海瑟薇的《麻雀变公主》。好了，什么要讲洋片是不是？有啊，洋片我这边也有。就是我们这个年代呢，大概会看的就是像是吸血鬼的恋爱片啊，就是《暮光之城》之类的，或是魔法世界，从小看到大那种哈利波特的那种类型的。是。你确定有比较 young？像我这边还有1999年的美国派，还有那时候最经典的是《飞跃比佛利》，90年代超红的 YA 美剧。哇塞！其实都没谈过呢。没有啦，其实我有听过啦，我有听过，这都是经典对不对 ？Excuse me，东风红魔。我觉得这边可以教个客语，比如说大家没有看过的电影，就可以说我没谈过，我没听过。对，如果你想要反向它，这部很红好吗？就可以说东风红魔，超红的好吗？那四线腔这边就可以说东风后魔。对，太有趣了。哇塞，好啦，那其实呢，我赶快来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我们今天正宗要推荐给大家的《我要回高三》。那其实电影中的女主角呢，她叫史黛芬，然后她是高中的风云人物，个性呢就是比较三三八八，然后旁边可能会有跟班的那一种阿朱阿花那一种，就随时都要有人喜欢她的那种感觉。那她因为是这个啦啦队嘛，然后她也是队长，在一次的表演当中，她就摔伤昏迷送医。结果他就这样子昏迷了整整20年。哇，那醒来之后呢，他当然就是已经变成这个37岁的阿朱嘛。不对，应该要说37岁的姐姐。对，操。不过呢，虽然他的外貌变了，但是呢，他的记忆还有他的行为模式还是停留在高中时期的那个时候的他。对，他高中呢其实还有一个未完成的梦想，就是他想要成为毕业舞会的 Dancing Queen， 所以呢他就非常想要回到高中生活。没错，你是不是觉得这有点拔辣？我不敢说。可是我自己是很喜欢啦，因为这位女主角 Rebel Wilson 之前就是那个 YA 喜剧《歌喉战》这部电影里面演那个胖爱美。哇哦，竟然是她！你明明就知道。对啦，我知道啦，可是因为她在里面，因为她变得蛮瘦的，所以我就会差一点认不出来。你说的对，因为她为了这部戏要挑战37岁的高中生，所以她真的很努力减肥。不过说真的，我一开始看这部
电影《俩普田壤改西街》，我第一个念头就想，最好是有人昏迷20年，醒来还这么有肉。所以这是 YA 喜剧啊，没错没错，蒙草哈。所以像这种搞笑啦，或是像大家都很熟悉的这种 YA 套路，才会很吸引人。所以这部片播出的时候啊，该利用西就那个时候还引起了一股经典的 YA 剧的怀旧潮流哈。过来俩出田壤这部电影还有一个议题很重要，是我今天一定要跟大家分享的，就是现在青少年社群媒体的使用。台大熊款啊，大家想一下，那个女主角昏迷20年，一醒来大家都已经在用智慧型手机，而且都是使用社群媒体经营人际关系。对，就像是现在的年轻人还有上英语嘛，都使用 IG。是说你刚刚笑什么？没有，因为我想到电影中的画面，就是那个女主角她从第一次看到手机的反应就很好笑。对对对，她有很多的很欧巴很夸张的演技。你刚是说欧巴？欧巴夸张 OK 很多夸张的反应在这里面，比如说Wow What's this OK 好好笑哦，我很喜欢那种感觉。对对，还有他重新学习使用 IG 的那个过程也超好笑的。没错，我觉得他很厉害，他最后有得到赞助，而且很多好羡慕哦。怎样？你没有是不是？没有不要羡慕别人。不过呢，为什么他要这么积极的想要提高这个 IG 的追踪人数呢？因为在学校呢，如果呢没有人愿意加你的 IG， 你就没有办法跟其他朋友一起参加 party。 好可怕哦，这样我就是无法参加 party 的那一个。不过你刚刚说这么多的那些例子，就是他如何在经营他自己。其实很多的报道指出啊，这就是人际关系线上化，因此产生人际焦虑。例如说发文的时候朋友有没有按赞，追踪数有没有增加，甚至朋友发限动的时候如果没有按赞会有压力。我自己也有这种感觉，以前你会现在不会，年轻的时候你是说半年前是不是？对，半年前所以你那时候真的会有时候会这样子，但是我自己看蛮开的。对啊，因为我也可能会这样子对人家。OK， 所以就会有一点得失心，所以你看心情有被影响，对不对？对，一定会的，多多少少会。对，所以你看，如果有很多青少年没有像凯翔这样有这样的觉知，他如果整个在里面很深入的经营在像这样子 IG 的这个营造里面，如果没有跳脱，就很容易产生这样的焦虑齁。所以你看啊，像那个女主角，她如果很在意社群媒体上面的按赞、留言跟分享数，一直寻求别人的认同，反而失去自我了。没错，所以呢，我觉得这部电影呢，它非常的接近我们的生活，而且我觉得很值得来省思这一个观点哦。那像电影中啊，这史黛芬他的好朋友啊，就问他说：“你时时刻刻要大家喜欢你，你不觉得累吗？”不会忝嘿，你不觉得累吗？真的。对，虽然这个史黛芬她慢慢的变成了她想要的网红，慢慢达到她想要的按赞数，但是她反而跟现实生活中真正关心她的朋友们就是越来越远，越来越疏远。对，紧紧很安用音哈。所以像剧中有一句台词啊，他是这样讲的哈 ：“The perfect life online means nothing when you are miserable in real life。”意思是说，如果说你的真实生活是很可悲的，那你线上人生经营的再完美也没有用。我觉得这很重要。对。笑什么啦？没有，因为我想到另外一个观点。什么？如果没有赞助，是不是也很可悲？记得订阅剧透客语优，谢谢。好啦，大家赶快来赞助开箱。赞助我们啦！你的真实生活也是要经营的很快乐才可以啊。也是啦，也是啦，要如何从这中间得到一个 balance？ 没错。对，所以呢，记得要订阅追踪我们哦。亲密的每同大家来复习比赛，给模拟后都会客家话哦。最后呢，再来复习一下今天学到的客语。我是高中3年级的学生。四线腔。我是高中3年生嘅學生誒。我是高中3年生嘅學生誒。海陸腔。我是高中3年生嘅學生誒。我是高中3年生嘅學生誒。阿凱翔念一次。我是高中3年生嘅學生誒。很好，动走的。哇，这样转换成海陆好像不容易耶。对，冇简单。好啦，老大家来讲，了解你基本你老大家来分享感倡议哈，希望大家客语讲起来。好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很好拜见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那如果不是读高3的怎么办？
那你就把1、2、3换进去就可以了。哦，做对吗？做对。我是高中1年生的学生诶，我是高中1年生的学生诶，我是高中3年生的学生诶，我是高中4年生。等一下，没有高中7年生。对啊，你是要读几年啊？有啦，还是有4年级的。哦，好啦，延毕的。